大家好，我是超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北方经典菜——土豆炖茄子。做法简单家常，软烂入味，就着汤汁都能多吃2碗米饭。首先准备一个可爱的圆茄子，去掉根部，切成厚片，厚度约为2厘米左右，斜刀切成滚刀片，这样炖的时候更容易入味。准备1盆清水，放入少许盐，少许白醋。切好的茄子放入盐水中，浸泡3到5分钟左右。这一步可以防止茄子氧化变黑，还可以去除茄子的涩味。利用这个时间准备其他的配料。准备一个可爱的土豆，扒掉外皮，洗净以后同样切成厚片，斜刀改成滚刀块。切好以后放入清水中稍微清洗一下，洗掉土豆表面的淀粉，这样土豆也不会变色。准备一个尖椒去籽切成小丁，一个西红柿同样切成小丁。放西红柿做出来汤汁不会发黑，而且味道非常好。少许姜片，几粒大蒜用刀拍匀剁碎。这道菜主要是突出蒜香味，大蒜稍微多放一点。5毛钱的五花肉切成薄片，猪肉有一点就可以了，主要是借它的香味。这个时候茄子也泡好了，然后将茄子攥干水分。起锅，锅烧热，放入少许油，油热以后放入控干水分的茄子。先用油将茄子煎一下，酒店做的话都是直接用油炸，但是那样不家常，所以我们改用油煎的方式。这个过程家庭小灶大概需要2分钟左右，将茄子煎至两面金黄。中途可以放入一点点盐入下底味。煎好以后盛出备用。另起锅放入少许油，放入1颗灵魂八角，先将八角爆出香味。放入准备好的五花肉，将五花肉煸炒出油，炒至变色。放入姜片、蒜末，继续将小料炒香。放入1小勺甜面酱或者东北大豆酱，继续将酱炒香。烹入料酒去腥。放入切好的西红柿丁，简单煸炒扒拉1-2下。放入切好的土豆，煸炒好的茄子，开大火在锅中煸炒2到3分钟左右。这一步非常关键，千万不能少。不能直接加水，一定要先煸炒，这样吃着才香，使茄子、土豆、西红柿、肉的香味融合到一起。将近炒软时，烹入少许生抽酱油。这个是炒了3分钟以后的效果，已经变得软趴趴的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加水了。酒店做都是放高汤，家里面直接加清水就可以了。喜欢吃汤汁拌饭的，水可以多加一点。放入适量的盐调味，一点点白糖提鲜，少许蚝油。放蚝油，鸡精、味精就不用放了，都是提鲜的。少许胡椒粉，开大火烧开锅，中小火咕嘟8分钟左右。8分钟以后掀开盖子，满屋飘香。这时候土豆也已经成熟了，用手捏一下，但是还不够沙。放入准备好的尖椒丁、蒜末，继续盖上盖子焖3分钟左右。又炖了3分钟，搅拌均匀。现在香味已经布满整个厨房，闻起来就嗷嗷香。最后放少许香油，翻炒均匀，起锅装盘。一道非常简单好吃的土豆炖茄子就做好了。再给它扣一顶小绿帽，放少许迷人的小葱花或者香菜。家里面做这道菜一定要多蒸米饭，太费饭了。天热没有食欲，一定要试试做这道菜来拯救您的胃口。最后别忘了给超子点个赞，再忙再累记得按时吃饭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